那么下来呢，就要介绍这个痰饮病的治者、治疗原则治疗总则。第15条，病痰饮者，当以温药和之。这一条原文主要是介绍痰饮病要用温药和之的原则。为什么？首先我们解释一下什么叫做温药，又什么叫做和之。温药一般来说主要是指呢温脾温肾这种药温脾肾的药。为什么痰饮病它要用温药呢？原因是第一，痰饮病的形成为什么会出现痰饮停留呢？上面已经讲过了，食少饮多，水停心下，甚者则继，微则短气，是吧？说明脾胃虚弱，也就是说痰饮病是得之阳虚，是吧？脾胃阳虚或者是肾阳虚引起的。所以温药呢能够整分阳运，温药它能够整分脾阳，能够整分肾阳，阳气充足了，它运化水湿的功能呢就会恢复了。所以温药能够整分阳运那么你因为饮邪呢又属于阴邪，痰饮本身是一个阴邪阴浊那么它存在在人体里面呢，长期不消呢，它会伤阳，它容易伤阳。本来它就阳虚才得到这个痰饮的，由于它的停留不去，又容易引起阳气衰弱，那么阳气一伤再伤，所以必须要整分脾阳和肾阳，整分阳运，消除水饮，整分阳运和消水。所以决定了，因为病因上、病机上决定了痰饮病必须要用温药所以当以温药和之。但是它不是叫你补之它是叫你和之。什么叫做和之呢？从治疗的方法上来说，它和之就是用和法。和法，什么叫做和法呢？有哪些药配伍起来叫做和呢？我们在学过和法的时候，可能大家都学过了可是很多人会忘了什么叫做和法。凡是病情的需要攻补兼施的，谓之和。补药跟消散药、攻邪的药同时并用的，攻补兼施的，谓之和凡是寒热并用，又用苦寒的药，又用温阳的药，两个药同时组成一个方，在这个同一个方子里面的，那么叫做寒热并用，这个也叫做和
寒热并用谓之和。啊，表里双解，表里双解也叫做和，也谓之和。啊，像这些，凡是有带有这个含义的，两个相反的药同时并用的，就叫做和法。大家都知道，和的代表方有一个小柴胡汤。啊，我们来分析一下小柴胡汤，它里面有没有寒热并用的？有啊，黄芩跟人参是吧？半夏同用。啊，有没有攻补兼施并用的？人参是补的，黄芩半夏，半夏是怎么样的？消除痰饮的。啊，喉益止呕的是吧？所以攻补兼施。啊，人参和炙甘草同用，它是补中益气的，是吧？所以攻补兼施，寒热并用，就是一个和法。那么张仲景告诉我们，要用和法来治疗这个痰饮病。你不要以为就一味用补就行了，啊，还要用和法。啊，那么通过这个寒热并用也好，攻补兼施也好，表里双解也好，从而呢使到人体呀，因为痰饮存在以后呢，就造成阴衰，这个阴盛阳衰，或者是饮邪化热，啊，这些使人体的阴阳呢就失调了，不和了。所以通过这些和法的应用，使到人体呢全身的阴阳得到调和。所以这个和字呢，又带有通过和法的治疗调阴阳，使人体的阴阳呢得到调和的意思。所以张仲景呢告诉我们呢，要和法和之。啊，我认为魏立同在《金匮要略本义》他写的这本书，他解释用和法的，为什么用和法温药，他解释这4个字呢，我认为他解释得很好。你看，温药者，补胃阳，燥脾土，言和之，既不专事温补，即有行销之品，或凯其利益，以温药之中，方谓之和之，而不可谓之补之益之也。我认为他解释得很好。啊，他就是告诉我们呢，治疗痰饮病呢，一定要按照这个温药和之的原则。他说，温药包括补胃阳、燥脾土，就是温补脾阳。你温补肾阳也可以的，如果它是肾引起的，你温补肾阳也可以的。补胃阳、燥脾土，它这个是针对前面湿手饮多、水停心下，就是痰饮病得治于脾胃阳虚来说的。言和之，就不是叫你来专事温补，不是叫你一味跟他补，啊，既有行销之品，就是一定要有行销的药物，啊，既有行销之品，就是说已经形成的痰饮，它停留在我们体内，你怎么能够用补法能够把它驱逐出去呢？不行，要消，是吧？它停留下来，你就要消，
具有行销之品，或者采集利益于温药之中，就是在温药温补的同时，燥脾土的同时呢，用一点行销的药，同时并用，攻补兼施，也就是攻补兼施，方谓之和之，而不可谓之补之益之也。他解释的很好，不是叫你补，而是叫你和，就是刚才我讲的用这个和法。那么综合起来，在这个温药和之这个总的原则指导下，具体的运用呢，就有用4个字来概括：汗下利温。汗法实用于它就是通过发汗，使到水饮呢从汗而出。停留在哪里的才用这个方法呢？在肌表的在上的，在人体上半部的，或者在肌表的水饮，就可以用这个法。下是指震下，震下逐水法，使用于水饮停留在人体的内部，而且呢，水饮皆是的，用汗法、用利小便法都不能够消除它的水饮的。这个时候要考虑用震下逐水法。利就是利法，利小便法。利小便法适用于水饮停留在里，在下。这个时候就用这个法，利小便法，使水饮通过利小便从小便而出。最后是温法。如果它是脾虚引起的，我们就要整分脾阳，是吧？如果它是肾阳不足引起的，我们就要温补肾阳。如果它是肺气虚弱，肺气这个气属什么？属阳，肺气不足引起的，我们可以补肺气，是吧？这些都是属于温法，属于这个补虚法。哪里虚你就补哪里。那么这4个法可以单独应用，也可以呢相互应用，一起用。比如汗法跟利法一起用，利法跟温法一起用，温法跟汗法一起用，都可以。这个呢就是行消水饮的温药合之了，消除水饮又能够温补脾肾，这样同时并用，就叫做和。所以我们可以找到汗法有大小青龙汤，这个下法有石枣汤，有甘遂半夏汤，利法有苓桂猪肝汤，有五苓散，还有木黄芪汤。温法
有肾气丸、苓桂猪肝汤，都是属于温法范畴。我们看苓桂猪肝汤是不是两个法一起用的？里面的桂枝起什么作用？温阳的作用。在这里呢是用温脾阳，是吧？白术、茯苓用来干什么？利水的。所以温法和利法是一起用的啊。所以呢，这个我们治疗痰饮病呢，就是要根据这个法。这个法呢很重要，希望大家一定要理解，充分理解，而且呢要能够举例说明什么叫做温药合治，为什么要用温药合治啊？这个你要解释。那么下面呢就讲它治疗了。痰饮狭义痰饮病分开4饮来进行这个辩证论证。首先诊断这个人是不是狭义痰饮病。那么狭义痰饮病它的停留部位应该在哪里的？啊，在部位在哪里的？胃肠啊，肠胃里面有水的，那就是狭义痰饮病啊。但是我们辩证的时候要分清，现在这个病人呢是偏重于脾肾阳虚为主呢，还是偏重于水饮很多，需要这个去除水饮的，你要搞清楚啊。所以下面呢他就举了16条原文。心下有痰饮，胸胁支满，目眩，苓桂猪肝汤主之。跟着第17条，夫短气有为饮，当从小便去之，苓桂猪肝汤主之，肾气丸亦主之。这2条原文我们一起来解释。16条他讲到心下有痰饮，胸胁支满，目眩。他说如果是饮停在心下，病人会出现呢胸胁支满，目眩，出现这个症状。那么这个症状就是由于饮血停留在胃脘，同时呢由于饮血停留就会阻碍气机的运行，是吧？所以病人首先出现的就是胸胁部。其实呢是这个胸是指心下这个部位，但是当病人很胀的时候，它也会影响到胸部也会胀满的。所以这个胸胁胀满呢，支满就是胃脘部和胸胁部呢感觉到很胀，这个是气机阻滞的引起的，是吧？气机阻滞。然后呢出现目眩，目眩就是指头晕眼花，头晕眼花，看东西不清楚啊，有这个症状的出现。那么病人出现胃脘部胁下胀满，同时又头晕目眩，是不是他因为脾胃虚弱，这个血虚营血不足，是不是？他才会出现也头晕眼花吧？是不是因为血虚、肝血不足、木代谢而能是，是吧？现在呢才会出现头晕眼花，不是。如果这个头晕眼花跟胸胁胀满同时出现的，我们在临床的时候要抓住能够用一个病机来去解释它所有症状的，你就尽量用一个病机，不要用第2个病机。
心下胀满就是实主气滞，是吧？痰湿内流，实主气滞。那么头晕眼花呢？清阳不升，浊阴上升，蒙蔽清窍。清窍包括的眼睛受到浊邪的蒙蔽，目不精明了，水湿太盛了，才会出现头晕眼花的。一个病机可以解释它两个症状，所以它是脾胃虚弱，水饮内流，气机阻滞，浊阴上升，是吧？病机这样。那么我们治法应该怎么样呢？温脾、健脾、利水，是不是啊？健脾利水，所以他说可以用苓桂猪肝汤主治，里面用茯苓、白术要来健脾利水，使水湿通过小便而出，是吧？用桂枝呢，温阳化饮。桂枝跟茯苓同用有什么作用啊？要对，有化气利尿的作用。桂枝跟茯苓同用，有化气利小便的作用，记住了。以后遇到用一般利小便没有效的，你要考虑要不要用桂枝跟茯苓同用，帮助它气化利小便它有这个作用。同时桂枝呢，它有平冲降逆的作用，所以桂枝有双重的作用。遇到人体的气机是向上的，水饮上逆的，它可以平冲降逆；遇到人体气机是下陷的，桂枝能够升阳，使气机向上，所以有双向调节的。肾湿二便，肾是主小便的，大便小便它都要管的肾跟膀胱相表里，它可以化气利小便。那么水液没有用的，它通过膀胱的气化就排出体外，是吧？现在肾阳不足了，它不能够帮助膀胱来化气利小便了，可以出现什么问题呢？小便肯定是短少的，但是这种短少的小便，一般来说，它的小便的颜色怎么样呢？是清的，小便不利而清两个脚又怕冷，腰痛腰酸少腹气急，这些现象。少腹气急是不是肾的问题呢？我们知道助少阴肾经，它是通过两个少腹部的，是吧？从柱走头，三阳经从柱走头，它经过少腹部到胸膈到肺，所以肾虚的人为什么会出现气喘？也就是因为他不纳气所以呢，有这些肾虚症状出现的，说明这个人的短气为饮呢，它不是脾虚引起的，是肾虚引起的。所以张仲景就出来2条方：苓桂猪肝汤主之，肾气丸亦主之。他不是叫你2个方一起同用，而是叫你怎么样呢？对这个为饮短气的病人要辨证论治，搞清楚他究竟是哪一个脏腑的问题。如果脾虚的，要温阳健脾利水，苓桂猪肝汤；肾虚的必须温肾化气行水，用肾气丸。那么同学会问，为什么用肾气丸呢？而不用其他整份肾阳的药呢？我们知道肾气丸
它是六味地黄加上一个附子、桂枝，是吧？组成了一个肾气丸。六味地黄汤它是主要是什么作用呢？是补肾阴的。其中最重要的是2味药，一个是熟地，一个是山萸肉。这2个药它是补肾阴的。那既然肾阳虚，为什么要补肾阴呢？对，阴中求阳法。古人说，善补阳者，必阴中求阳。所以很多肾阳虚的病人，你用了很多温阳药，不一定就有效，甚至呢会出现一些燥热的现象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必须要用一点养阴的药，阴中求阳。那个煤油灯啊，它里面的煤油都没了，这个火也熄了。你说我用点很大的火跟它点着这个煤油灯，你说能点着吗？点不着的，就需要冲一点煤油进去，灯才会亮。啊，所以呢，是用六味地黄呢来阴液呢，它是一个阳气滋长的、生长的必要条件。阴阳是互根的，啊，孤阴不长，独阳不生，啊，所以善补阳者就阴中求阳，一定要用少量的养阴药。啊，所以里面的地黄的用量，究竟用生地还是熟地，你自己来决定。第二，它的用量多少，由你自己决定。啊，不能够喧宾夺主。注意了，喧宾夺主，我用地黄30克、60克，附子、肉桂10克，这样就喧宾夺主了。养阴的药多过温阳的药，是吧？这个就不行了。那么里面的富贵主要是整份肾阳的，温肾的。那这条方里面有没有利水药啊？啊，它还有一个茯苓，是不是？有茯苓，有泽泻，用来利水的，使水饮从小便而出。桂枝、茯苓同用，又是有温阳化气的作用，所以整份阳阴，消除水饮。所以这条方它是可以温肾阳、温肾利水的。所以这里面的2个药，泽泻和茯苓，用量一定要适当，注意不要用得太轻。如果它真的是小便不利、水饮内流了、下肢都浮肿了、小便又短少了，你才用一点点利尿药是不够的。啊，温阳的同时加强利尿，那么它就可以有温通的作用，也就是温药合之的作用。啊，这个是肾气丸证。那么你们可以看里面呢，它有一个参考资料里面的肾气丸治疗短期的一个病例啊，有启发的。这个是以短气为饮，以
阳气不足、脾阳不足或者是肾阳不足，以阳气虚弱为主要临床表现的痰饮病的治疗所以它偏重于温的，偏重于温的，这是一个。第二呢，当水饮比较盛的时候，我们就要着重呢消水饮了。那么这个水饮重的时候，我们要看看它主要是偏重于哪里。我们看30条，还有个呢就41条，30条作呕吐心下痞，隔间有水咸迹者，小半夏加茯苓汤主之。作呕吐心下痔，出现这个症状，这个是30条的。那么还有一个是先咳后呕为水停心下，此属饮加小半夏加茯苓汤主之。这2条原文都是讲痰饮停留在心下，也就是胃脘，会产生什么症状呢？先咳后呕也就是说它会产生口渴，然后呢喝水多了它就吐，先咳后呕，水停心下。这种病人为什么一喝水他就会吐呢？又为什么他会口渴呢？口渴的原因是因为他脾胃怎么样虚弱，不能够运行水湿，津液不能上存于口，所以出现口渴先渴。由于他口渴就要喝水，喝下去又因为他脾胃不好，消化不好，所以呢一喝下去呢他就要吐，先咳后呕。这种呢是水饮停留。为什么他会呕？呕的原因是因为水饮停留在心下就是胃脘不有水，这是一个表现。第二呢，反复的呕吐凡是水饮停留在心下的人，他都是容易出现反复的呕吐。由于水饮停留，那么饮邪呢就会上逆，饮邪上临于心盛者则悸，这个悸是指心下悸，胃脘部有跳动，或者是有的人真的是心跳的，心悸的厉害那么这个心悸和头晕目眩这2个症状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也是由于饮邪是吧？由于饮邪上逆引起的所以呕吐的人反反复复呕吐，凡是吃了东西就呕吐的，我们要注意呢是脾胃虚弱，有水饮停留然后这个病人还会出现心下悸或者是头晕眼花。同样苓桂猪肝汤症也可以出现头晕眼花，一样的机理是一样的，都是水饮上逆蒙蔽心窍引起的不过这里的这个病人呢，他出现的症状呢就是呕吐为主症，他来看病就是看呕吐他不是来看胸胁支满，目前现在就是要先止吐，是吧？所以这个是主症，呕吐反反复复发作，说明他水饮呢
停留在心下比较严重，所以治疗呢，一定要这个消除水饮啊，消除水饮，减饮利水，和胃降逆。因为他来看病是要你跟他止吐、呕吐为主，所以减饮降逆、和胃啊，这个呢是一个治疗原则。那用什么方呢？用苓桂猪肝汤吗？苓桂猪肝汤止吐的作用很少，是吧？我们主要是要选小半夏加茯苓汤。小半夏汤、半夏、生姜两味都是可以减饮、可以散水饮、和胃气、降逆气，两个药都有这个作用，都有止呕止吐的作用。所以治呕吐小半夏汤啊，诸呕吐顾不得下，小半夏汤主之。各种的呕吐都可以用小半夏汤来加减啊，所以小半夏汤是治疗呕吐的一个主方。主方啊，是治疗呕吐的主方。那为什么他要加个茯苓呢？第一，加茯苓以后，茯苓有健脾利水的作用，使到水饮呢有一部分水饮通过小便而排出。第二，茯苓它同时还有一个宁心安神的作用，因为这个病人心下悸啊，所以呢就用小柴胡汤来减饮、和胃、降逆、止呕，用茯苓呢增强健脾利水和宁心安神啊，所以用小半夏加茯苓汤。那么这个药这条方的作用肯定比单用小半夏汤效果要更加好了。那么这个呢也是痰饮停留在胃脘，但是它偏重于饮血比较盛的，以呕吐为主症的一种治疗方法。那么下面呢我们再看31条说，假令少人脐下有悸，吐涎沫而癫痫，此水也，五苓散主之。他也是讲到水饮停留在胃肠间的，可是我们从它的症状上来分析，它停留的部位主要在哪里？假令少人就是体质看病的时候，他的体质比较瘦，可是他平时没有得这个病的时候呢，体质是比较胖的，肃肾精少的人啊，肃肾精少的人，得了这个病以后呢，逐渐体质这个体重就减轻了，消瘦了啊，你不用减肥，他自己都会减了。假令少人脐下有悸，这种人得了病以后逐渐消瘦，而且肚脐以下的部位呢出现经常有跳动的感觉，或者是这个部位呢经常出现肠鸣音亢进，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他都可以听到肠鸣音咕噜咕噜咕噜啊，整天作响的，这些都叫做脐下有悸。有一种人是他会感到跳动，有一种人他是不感到跳动，而是感到肠鸣音很活跃的，都是脐下有悸，是水饮停留于肠间，而且呢动以下焦的。水饮荡荡动摇，停留在肠间荡荡动摇的症状是吧？
这个是他的主症，说明现在这个病人他的隐邪停留在什么下焦了，停留下焦。但是呢，由于隐邪呢不能够外出，所以他就上逆了，出现什么症状呢？吐涎沫，涎沫就是老是吐清口水，或者吐很多痰，都是清晰的痰，或者是老是吐口水，这些都是吐涎沫。癫痫，不单止经常吐口水，而且癫痫，癫这个病字头的癫，实际上是颠顶的颠的这个异体字啊，异体字。这个颠是指头，癫痫就是指头呢头晕，而且有天旋地转感，所以这个颠呢又带有这个颠倒的颠，带有颠倒的意思，就是病人感觉到老是感觉这个房屋啊在倒，所以这种病人他病情一发作的时候，就老是抓住这个床边啊，不敢睁开眼睛，一睁开眼睛他就感觉到这个房子呢倒了啊，是天旋地转感啊，这个就是隐邪上逆，尤其是他平卧的时候，头晕天旋地转感会加重的，那是水饮内流的一个表现。为什么他平卧的时候头晕和天旋地转会加重呢？为什么？因为平卧的时候水饮怎么样，它就上升了，上逆了，就蒙蔽心窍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呢就会感到头晕天旋地转就加重了啊。所以这种病人呢，吐涎沫而癫痫，感到天旋地转，脐下跳动，有这种情况的，那是水饮停留于下焦，而且有上逆的表现。所以治疗的原则必须温阳化气利水，用五苓散。五苓散大家很清楚了吧？啊，泽泻、茯苓、猪苓啊、白术、桂枝啊，泽泻、石竹、茯苓啊。那么这条方呢，它跟苓桂猪肝汤的主方有一点不同。苓桂猪肝汤就是桂枝、茯苓、甘草是吧？白术。那么它就在这个方的基础上呢，加了一个猪苓泽泻，适用于隐邪停留在下焦，而且隐邪比较重，出现天旋地转、头晕的，或者是频频的吐清口水的这个痰饮病啊。所以这条方呢，它加重了这个猪苓泽泻，来加强利水消炎。那么这条方呢，是广泛用于临床上很多病人，包括泌尿系感染啊，包括五官科的眩晕、迷你耳式综合征啊，就是耳源性的眩晕，还包括了一些心脏病引起的，都可以用这条方。